今天跟大家讲解的就是有关于咳嗽。其实很多的病人这个咳嗽都治不好啊，看了西医，看了中医，炖的这个水梨、炖冰糖，这个橘子拿来烤都不会好。其实咳嗽的治疗是有点难度的。如果说你能够了解到咳嗽的原因，问题很快就迎刃而解。台湾都有一句话在讲啦，土水塞惊抓老啦，中泡塞惊主导，医生惊地少。所以讲治疗咳嗽其实很难捉摸的啦。其实咳嗽基本上我们给它分作2大类，有一种叫做冷咳，一种叫做热咳。那这个热咳基本上跟流行性感冒有密切关联了。冷咳的话，跟过敏性的咳嗽，或者是属于老人家的气管功能减退有密切的关系。咳嗽大部分都是来自于流行性感冒了。这种流行性感冒都是因为我们的呼吸道接触到有病毒或细菌的这种空气，那就会到我们的气管壁跟鼻咽之间。那细菌病毒侵袭到我们的黏膜组织里面，就开始产生了破坏，那开始就会化脓，甚至会产生红肿。那这些红肿化脓呢，一段期间之后呢，那脓血跑出来了，黏液组织也跑出来了。那这种通常带有黄色的脓痰。那这种黄色的脓痰呢，慢慢的消失以后呢，气管壁慢慢就修复了。气管壁修复以后呢，它还是一种红红的一种发炎的一个组织当我们冷空气进入我们的喉头的时候呢，或者通过这个黏膜组织的时候呢，它就产生这个痒痒的，就引起咳嗽。其实我们的气管壁很敏感，一滴水、一颗饭粒都不可以跑进去。当我们气管壁红肿，那冷空气一进入的时候，或者讲话太大声的时候，就会产生咳嗽。大部分的咳嗽初期都是喉咙痛，接下来呢是黄色脓痰，后来痰变少，慢慢的不痛了，也痰也没有了，但是气管壁就是痒痒的，这个就是所谓的风热咳嗽。第二种的咳嗽呢，是属于过敏性支气管炎的咳嗽了。很多的小朋友早上打喷嚏、流鼻水，或者说早晚之间呢，他比较会有咳嗽。那这个听起来呢，肺部里面的声音是比较水分比较多了。那老人家因为气管功能减退的关系，他也会有所谓的慢性支气管炎的现象，皆会咳出痰。那这种呢，气管里面呢都会有像水分过多的一个现象。所以我们在诊断咳嗽的时候，我们会拿个听筒，如果是靠近他的这个胸壁里面，你给他让他深呼吸的时候，会产生水鸣音就是鼓舞的一种。因为这个气管里面，气管壁是一个中空的，但是空气在流动了。当它有水分的时候，它就会产生哮鸣音。气管里面的气泡呢，跟气管里面的水分呢有水滴在的时候，这种哮鸣音出现的时候，就是所谓的寒性的咳嗽。风热性的感冒的咳嗽，这个痰通常是非常粘稠的。其实这个是有明显的不一样。我们在看诊的时候，最常碰到的是什么？他因为在2-3个月前呢，就得到了感冒，那结果呢，吃了很多的抗生素，这些症状呢没有完全的压下来，还一直咳到最后呢，就会变成气管扩张症，甚至是咳到呼吸郁结、气往上冲，类似气喘。很多的医生就会开给他气管扩张剂，那中医里面就会像开先拔黄的药，其实咳得会更严重。一般我们在判断咳嗽的时候呢，如果你这个部位呢，所以说咳到肋骨痛、咳到胸痛，这个是代表一种风热性的咳嗽。这个就是我们一般在判断咳嗽。所以很多的这个医师对于治疗咳嗽没有经验的话，咳嗽到最后就给你开气管扩张剂。那因为本身咳嗽是气管壁过于干燥，当在开气管扩张剂的时候，让你的气管壁的水分更加干燥，那你就更咳个不停了。我们在咳嗽的治疗里面呢，这个用药基本上有很大的区分了。如果是你是因为病毒细菌所得到的一种咳嗽，就要用镇咳兼清肺热的药物来消除它的细菌感染，让我们气管壁里面的干燥或者脓痰呢能够排痰。很多的咳嗽药的处方里面呢，我们就用甘草啦、桔梗啦、杏仁啦、黄芪啦、鱼腥草啦、桑叶啦、菊花啦，这些药都有不错的效果。患者在饮食上呢，尽量要注意，尽量油炸、辛辣、
麻油、大量的葱姜蒜，应该是避免使用。在调理方面呢，很多的咳嗽其实用对了药，但是并没有办法很快的治好，因为可能这个病人呢没有好好的休养了，那造成身体的免疫力呢没有快速的恢复。通常我们建议说，当你在治疗咳嗽的当时呢，要好好的休息，睡眠要充足，这样子的话，你的这个咳嗽的痊愈的速度会比较快。咳嗽有分作热咳、分作冷咳或叫做湿咳。热咳大概是来自于感冒，湿咳大部分来自于过敏性鼻炎或者过敏性的气管炎，或者老人家气管功能的减退。在用药的时候呢，绝对要分辨清楚。如果是湿咳的话，就要用气管让它变干燥的药；如果是热咳的话，就要用滋润性的药。那辩证上，如果说你弄错了，那治疗上就没有那个效果。当你咳嗽治疗了超过3个月以上呢，没有得到好转的时候，你可能要做进一步的检查。它有可能是什么？可能是有肺纤维化，或者有什么肺癌、肺结核的一个发生了久咳3个月不愈，或者是说你有咳嗽出血的话，应该做进一步的检查，像 X 光或者 MRI 的一个检查，或者痰液的培养是有其。